这次会晤具有实质性成果，中欧领导人宣布正式签署中欧地理标志协定，确定加快中欧投资协定谈判，实现年内完成谈判的目标，决定建立中欧环境与气候高层对话和中欧数字领域高层对话，打造中欧绿色伙伴、中欧数字合作伙伴。这些成果和共识都为世界经济早日走出衰退注入了稳定性和确定性。中欧地理标识协定的签订是中欧贸易领域的一个里程碑事件，这将惠及中欧农业和农产品等行业。落实中欧在环境与气候变化以及数字领域达成的共识，加强环境保护，应对气候变化，实现可持续发展，拓展在创新和技术领域里的合作，都将为中欧未来长期稳定的战略伙伴关系锚定方向。